大家好，电量家电分享新能源相关资讯。比亚迪第一这款车子，上目录的时候，UP 主就做了一期节目，同时讲了一下在比亚迪第一这款车子上，比亚迪着重讲的是比亚迪表现出了什么样的能力。那么对滴滴可能的一些运营模式啊，以及它关于自动驾驶的一种布局做了一些阐述，引起了一些小伙伴认为 UP 主讲的什么都不是。但是发布会已经开完了，大家可以看到，基本上跟 UP 主在那期节目中预言的滴滴是目的是通过自动驾驶建立一个未来共享出行的出行平台，你就通过人工智能技术和自动驾驶实现一个车辆的这个高度高效率的运营，来实现更高水准的这个共享出行。UP 主也在那期节目中重申了一下，作为一个开了十几年车的人，是知道 L5 全自动驾驶那天终归要来，但是是非常不盼望那一天来，但是时代嘛，总是滚滚的往前走的。那么，在这期呢，主要讲一下这场发布会中，滴滴云山雾罩讲了很多东西，到底讲了什么东西？哪些是一些市场营销式的包装？哪些是实实在在的东西？那么首先看的就是作为滴滴的路线图，现在发布车子，25年目标是100万辆自动驾驶的车子。这个自动驾驶的车子应该是只是说还是所谓的 UP 主前面一直强调的这种高级辅助驾驶的车型，就是可以最大限度的降低，还不能舍弃到现在的司机，更大限度的去降低司机的劳动强度，毕竟。作为专车司机或者是这些出租车司机，他们的劳动强度是很高的，每天在车上十几个小时，除了吃饭，十几个小时都在工作，这个劳动强度是非常大的。那么有了一些高级辅助驾驶的话，可以缓解他们的劳动强度的疲劳，还可以对他们的一些运营中可以出现事故的一些死角啊，什么东西做一个有益的补充。总体来说，在那个时候，人类驾驶员还是不会被替代的，只是说增加了很多的缓解劳动强度和提高安全系数的那这个工具。那么所谓到后面，所谓的 DX 实现这个无人驾驶，这个我觉得在那个时间点上可能会出现，但是，应该不会说是完全的。对，在滴滴的共享出行平台上就没有人，这没有这个驾驶员了，那只是在特定区域内、特定路线上出现，应该还是再要经过一段很长的时间，慢慢过渡到逐步实现无人驾驶。那个时候只是出现了这个产品的雏形，去做一些小规模商用或者大规模商用，一步一步去走。在这个过程中，司机可能慢慢的劳动强度越来越下降，从有专业技术的驾驶员慢慢的变成了安全员，然后一些运维人员。总体来说，这个过程应该要比在这张图上看到的这个到真真正正不需要驾驶员的路程还很长。那么，第一这款车子呢，总体来说，所有的设计的实的部分应该都是由比亚迪来完成的。那么，滴滴号称自己在很多方面都介入了设计，但这种设计呢，应该是类似于现在消费电子中的 ODM，就是比亚迪是提供设计和制造服务，并不是说从滴滴这里拿到一个方案，然后自己就去按照这个按图索骥去生产这款车的，而是滴滴会通过它的这个所谓的产品经理去提出对这款车子的设计要求，然后会建立一个联合的工作组或者是一个联合工作机制来对这个车子的提出要求，比亚迪会去通过他们的设计来完成这种要求。这个过程中明显的可以看得到，这个刀片电池比亚迪也放在第一这款车子上了，在现在刀片电池的产能还不是很充裕的情况下，比亚迪就把这种比较先进的或者产能放到这边的话，说明比亚迪对这个项目还是比较重视的，应该还是受这100万辆的大单的迁移的影响。这100万辆呢，不只有第一这款车子，应该还有滴滴，应该同时也向理想和北汽新能源下了这个设计要求，也是 ODM 的要求。理想这边应该是一款 MPV，北汽新能源这边好像到现在还没有拿出相关的产品。这个上面说，就是说整个进度上，或者是第一这款车子应该是走的进度比较强的，还是反映出比亚迪根据客户提出的要求，然后自己有强大的生产供应链，可以为客户定制，在几乎在自己的生产体系里面定制所有的产品。所以说滴滴是有数据、有要求、有优秀的产品经理，可以定义这款车子，然后比亚迪能够根据这种定义来设计生产这种车子。这其中有一些可以说，第一这款车子应该说，如果后面大规模的上路了之后，可以定义为，第一款大规模用大数据技术这个参与设计的车子。因为这里面就这个发布会上所提的那个点，就是为什么在单侧采取了这个侧滑门，因为根据滴滴运营的这个过程中的一些事故的统计，好像是大概是20%的事故都跟开车门有关。那么换成侧滑门以后，就可以至少可以减少开门之后电瓶车或者行人撞在门上的这个概率。侧滑门毕竟它开门的占据空间要小一些。这种要求是通过滴滴的大数据运营的过程中提出来的。这过程中有很多的要求，像这个一些驾驶员侧这个成员侧可以有电加热，而且成员通过手机 APP 可以控制。这些要求显然都是通过滴滴平台上的一些用户反馈，然后提出了这种设计要求。这里面有很多的就不一一列开了。
但是可以肯定的是，目前为止，如果这款车子后面大规模上路的话，它的确是大数据深度参与制造的，第一款是这个量产车型。然后滴滴在这个过程中实际上是很淡化比亚迪，整个发布会是很淡化比亚迪的元素的，他一直在强调自己去对这个车子的设计什么东西，但是真的就是只是提出了很多要求，像好像整个发布会的造成内容是这个车子是他整体来设计的，整个还做了一些所谓车子专用平台这东西，可以说这些东西呢还是比亚迪的，比如说这个车子总体来说应该还是在比亚迪的 A 级车平台上的一个变形车，而且的确是一个纯电动的平台，从哪里能看出来呢？因为它的轴距跟车身长度的比特别强，这个样子就扩大了电池在底盘上，虽然是个 A 级车的底盘，但是它的轴距达到了 B 级车的水准，然后就首先是为放更多的电池这个提供了空间，其次是车内的乘坐空间在 A 级车上了也达到了一个最大，然后号称后座达到了 C 级车的空间。总体来说，比亚迪第一这款车子呢，在滴滴的这个设计要求下，基本上是重现了本田在早期的这个飞度车型上所提出来的这个 MM 理念，就是 Mini Max 最小的底盘里提供最大的空间，这个理念真的是又回来了。这款车子呢，实际上我 UP 主个人觉得也是一款，如果去掉一些滴滴运营这个专用的一些东西之后，也是一款非常适合家用的车型。但是非常可惜的话，这款车子因为滴滴提出了很多设计上的要求，而且深度参与了整个研发，所以知识产权不属于单独，应该是不会单独属于比亚迪，所以比亚迪很难把这款车子直接拿出来投入到市场上去。希望后面比亚迪可以拿出一款姊妹车型来，这种基于 MM 理念出来的车型 ，UP 主觉得还是非常适合，中国家庭的这种切实的需求的。那么回到滴滴这边，这款车子呢整个硬件的部分肯定是由比亚迪来完成的啊，可能里面很多的像刀片电池啊还有很多的硬件也是由比亚迪来定制生产的。那么滴滴在这个过程中呢有很多东西也是由滴滴来做的，比如说因为 UP 主在上一期里也讲过，滴滴应该是属于应用层和云服务的，这里面它体现出了非常强大的应用层云服务为跟硬件的结合，比如说它的 APP 上可以对车子有一些指令的发布，比如这个客户端通过滴滴的 APP 未来是可以控制这个车内的一些温度，包括这个后排座椅的加热。尤其比较有意思的功能呢，就是下单以后可以自己定制它前面一个接客灯的颜色，然后让你快速在众多一样的车中找到这款自己定的这款车子，这个都是可以跟消费者手端的这个滴滴 APP 互动的。那么云服务的部分呢，就是滴滴它高度定制了这个车上的系统，然后可以实时知道车子的电量呀，根据电量来给它派单，或者说给它分配一些这个根据它的电量以及它给它做一些派单和充电的一个综合的规划。其次呢，这个车子的各种状态驾驶员的状态它都可以第一时间掌握。这个当然这个车子还是这些云服务和应用可以跟车子对接，还是展现出了比亚迪 E 平台的这个是开放控制权的，这个真的是开放的非常彻底。比亚迪对 E 平台的资料提供的非常少，但是通过比亚迪跟滴滴合作这件事情可以看得出来，比亚迪在这个车子的内部的网络结构和控制权上真的是已经达到现在这个已经比较普遍的像特斯拉或者国内新势力这种水平的，就是它车内的通信啊方方面面应该是已经非常已经进化到这一代的水平的，这或者是说非常接近现在比较顶级的这个车子的新的网络结构了，否则的话滴滴的系统跟它对接肯定相对来说不会那么容易。当然比亚迪在发布 E 平台的时候也一直都强调自己这种跟自动驾驶企业合作的这种开放的态度。其次呢，滴滴在这个车子的设计中也展示出了一些人文关怀，相比于它之前对于这个安全的这一些骚操作的话，这次真的是表现出了强大的对这个司机的一种关怀。比如这个座椅，它这个座椅是号称在车子上最贵的一个座椅，为驾驶员提供了很多支撑，然后让驾驶员在长时间开车的时候腰部得到足够的支撑等等一系列。总体来说这整个车子就是一个完全为运营服务的，立足于去这个降低劳动者的强度啊，提高车子的运营效率。对，在这个降低劳动强度上，现在这款车子呢应该只是搭载了一些相关的 ADAS 的功能，还不能称之为后面那个具备自动驾驶的。至于这个相应的 ADAS 呢，应该是一些红绿灯启停啊，红绿灯提示应该还到不了启停这个地步，应该通过后面的所谓的数据的跑测，18个月可以更新嘛，通过 OTA 来更新它的功能，可能慢慢也会实现红绿灯启停到100万辆的时候真的实现很多这个自动驾驶的功能都是可以降低司机的这个劳动强度，这个就是很多常规的操作司机就可以稍微稍事休息，只要保持一定的精力集中，然后车子的
对车子的随时接板车子的情况。这上面呢是滴滴说的这个通过大数据可以18个月来实现 OTA 不断的完善自己的这个自动驾驶功能呢，如果真的能够达到100万辆这个量的话，真的也不算是太吹牛，因为它有了基础量，而这个出租车在路上跑的时间，两班司机的话，基本上就是人歇车不歇，除了车子的充电的时间都在跑，这个数据的积累量是非常非常大的。这一百万辆车子的数据积累效果可能超过几百万辆这个所谓的家用私家车，而且出租车在是长时间在城市里面巡游，碰到的各种的场景也比较多，所以说它的数据的丰富度就非常高。所以说在自动驾驶这条道路上呢，滴滴是有需求，同时未来它真的搭建了这么多，自己定制高度定制的车型以后呢，它也是真的是在自动驾驶的，叫做人工学习或者是人工智能这方面上是有优势的，这算是中国的互联网企业在自动驾驶创业这件事情上找到了一个属于自己的路径，应该是一个总体来说是值得持续去关注的地方。那么前面讲的很多东西呢，小伙伴有不同意见呢，依然可以跟 UP 主进行探讨，UP 主是非常喜欢跟大家讨论问题的。那么有兴趣的小伙伴加个关注，那么这期就做到这儿，谢谢大家，再见。